若手中有戟，那便舞动雷霆，若戟折倒崩，那便化身作翼。信仰为杖，勇气铸躯，雷霆断戟，无便是无戟。过去只是自己灵魂深处的梦境，不能看破，就永困于梦中。对美好结局的执念，对时光回溯的侥幸，这都是镜中花水中月，不过是虚妄，是幻想，是心灵对命运的败北。流光之人或可穿越时光，但命运绝无更改。Thank you.
不只在于纯粹，更在于包容。是人非人，是花非花，心随心动，茫然与众生。